我们的政府到现在，还有台电嘛，这个台电这个当然我们等一下会讲到吴敦义了。台电呢，这个昨天呢，哇，煞有其事的跑出来啊，就召开个记者会啊，大家以为说台电是不是啊要呼应这些最近的这些立委的要求啊？这个因为立委都说，哎，现在已经物价涨成这个样子了，真的每日一涨，月饼涨个10%啊，然后这个火锅，我超爱吃火锅的啊。那虽然夏天我还是有时候这个毛起来会去吃火锅啊。那火锅现在大概都涨了15%啊，涨这么多。那因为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油电双涨，这是业者告诉我们的，这是因为油电双涨的原因，所以他们要来反映成本。那结果呢，这个台电说没办法，我们12月份的时候，因为我们5月份就公布12月份要第2阶段涨价，所以我们12月份是涨定了。所以大家就很气愤啊，就说好，你到底涨，你的人事费用为什么还多编？他说，我虽然多编了3.1亿啊，但是我的人事成比的百分比呢，我还下降了。为什么下降了？是因为我多聘雇了300多位的员工。你别撩急啊，你就已经经营不善了，你为什么还要多聘雇人员？你还要多编列预算，然后你还有那个脸皮哦，那个台电的那个总经理真的还有脸皮来告诉我们说，没有哦，我们的人事费用百分比是下降哦。更妙的是最近大家都在追，说为什么台电你在这个时间点上，大家都认为说台电你是扛他人之慨，你是对于经营你都无包，你跟他收到一包就是按台湾的人民的辛苦定考来个钱给抽出来。然后他就说这个，而台电这个时候还编列，居然还编列这个每一个台电的员工3万块钱的福利金。结果他昨天出来召开这个记者会，他说，不是前一阵子台湾智库讲的11万，也不是媒体所讲的3万块，其实我们只不过25000块，而且25000块是包山包海包好多哦，那个生老病死都有包。你告诉我一下了哈，那这个我们现在一般的民间企业，你子女升学谁给你还有补助啊？你住院你去看病谁给你还有补助啊？那你还有这个其他的哩哩扣扣一大堆补助，那你台电还居然跟我讲说不是3万块，3万块钱太多了，我们编2万5，这个你要叫我们一般的老百姓那吞没都起这个是台电的一个反应简直是让我们觉得瞠目结舌。好，我们赶快来关心一下这个今天晚上的天气。今天晚上的天气呢，其实今天还算蛮热的，中午是热到了34度。明天的天气呢，大多是多云到晴的天气。北部甲中南部地区甲东北部的山区下晡了会有局部性的短暂雷阵雨。东部、东南部地区甲金门马祖会有局部性的短暂雨。伫个这个天气预报的部分呢，暗时的时阵北部地区是26度，开始25度一直到30度，天气是晴时多云，落雨机会敢若10%。中部地区是好天有时侪云的天气，温度是25度到29度，落雨机会是10%到20%。伫个附加地区呢是好天有时侪云的天气，温度是25一直到29度，落雨的机会是20%。大台南市、大高雄市甲屏东县是好天有时侪云的天气，温度是26到29度，落雨机会嘛是10%到20%。东部的部分是好天有时侪云的天气，温度是25到29度落雨机会是到10%这是今仔日这个天气伫个这个风台的部分有一个秋台那叫做38啦真正38这个时阵搁要来台湾真正是38，台湾已经马英九布甲安尼，那真正这38风台要来你就连到38看38的就直接待在那个总统府上面，或者是待在那个马英九住的那个区块上面就好了。提醒大家，这个台风呢可能会成型所以礼拜6的时候恐怕会影响到台湾。好，今天股市的表现呢，今天是上涨了85.32点，收盘指数是来到了7570点。那今天的成交值呢是重返了1000亿的量，总共是1032亿那今天联合晚报的头版，头版好高兴说这个热钱涌现我们再来看看这是不是一日行情这是今天的股市的表现的部分。在电投市场的部分呢是上涨了0.93点，收盘指数是来到了这个106.6点好，另外呢这个我因为最近大家都在讲因为一周刊还有爽报还有这个苹果日报准备要卖那这件事情就传出来说，到底谁要买？那当然，这个富邦的蔡明忠是被传出来，我个人也预测因为他的野心一向这个就是觉得他有可能只要有机会的话，他应该不会放弃这个苹果日报，尤其是在一电视有非常大的一个投资的这部分
不晓得成不成型啊，因为一张给中国北京有地价然后问掉哈结果他就不置可否，然后说到媒体大多数的媒体报道都是错的，后来又传出来说也是国泰金就是他们这个戒备兄弟的这个国泰金说国泰金也有可能，蔡正宇也据说已经去看过了伊甸市我不管是谁这个事情当然还要静观其变。那我知道这个反媒体垄断联盟呢，他们是相当关心这个事情。我希望别台湾咱大家都关心这代志。但是还有一个更可怕的事情呢，我在这边必须要点出来5大 MSO， 什么叫5大 MSO 5大 MSO 就是系统业者。什么是系统业者呢？就是旺旺蔡衍明准备要去买的中家。然后还有呢，这个蔡明忠手上的凯擘，还有呢这个澳洲的麦格里集团，这些呢，因为也就是说我们有线电视你家的系统台到底是谁？所以像我家那边可能士林的话就是什么阳明山啦或大安文山啦这种系统台，它的背后这叫5大 MSO。据说5大 MSO那对于 AGB Nielsen 就是做收视率的，他们相当的不满意。所以呢，他们决定这5大 MSO 要共同投资，要来做收视率调查。我一听真的是大惊失色。这个恐怕是比这个当然，旺旺要要买这个中家，然后一周刊要卖，是不是蔡明忠要去买我觉得这个恐怕都不输给之前2个议题。为什么我这样讲呢？一电视之所以它今天要卖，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它没有办法在有线电视上面上架，所以咱一般这个有线电视你转来转去你看不到一电视，就算讲你看会到，伊可能嘛你给你放碟80几台，还是讲100几台，和你要找嘛真歹找这是系统业者有权可以决定。这也是为什么那我们看到黎智英为什么会在这件事情上面滑铁卢，搞到今天本来意气风发的黎智英，他可能被迫要卖掉这个赚钱的平面媒体，所以他就是因为一电视没有办法上架，他一年呢他已经去年1年亏掉了45亿，是因为他没有办法上架。没有办法上架有多严重呢？没有办法上架的话，就是说广告主应该先讲。广告主没有办法在他的节目上面上广告我广告主没有办法上广告的话，有我金汤菜，观众看不到，所以广告主不愿意下广告。还有更重要的是，因为他没有上架的话，收视率调查不到，所以收视率调查不到呢，广告主就说你这收视率那 available 就是查无嘛所以我没有办法，收视率是依照点数来计价。那一个点数是多少钱那我愿意付多少钱？那广告主愿意付出这些钱来，那电视台、电视公司或者是这个制作公司才有钱赚。那我觉得问题的严重性最大的就是，你知道一电视之所以失败，是因为系统业者掐住他的喉咙，因为他得罪了旺旺的蔡衍明，然后那个凯擘蔡家也不让他上架。所以呢，他几乎在这个国内可以看到的电视，他都没有办法，他只好去投资到机上盒，他只好去做机上盒，只好去做手机的 APP， 就是 Apps 这个应用程式，才会花这么多钱。那未来如果5大 MSO他如果自己做收视率的话，收视率是一种，它虽然是一个数字，但是它等同于金钱。我要画什么计算，就是什么计算。我今仔日跟你讲，因为今晚譬如讲咱暗时你看的这个新台湾加油10秒钟2万大这个10秒钟2万6。那这个因为收视有这个数目字，所以他有办法赚这个钱。那如果这个5大 MSO 觉得AGB 老是那个被人诟病，所以我自己来做，那问题就是变成说5大 MSO 我自己可以掌握，那这个频道是不是可以上架？就一般的观众可不可以看得到？我又掌握了这个收视率调查的数字。那所有台湾的媒体你连蔡明忠是不是？蔡明忠本身就握有凯擘了，他就是已经是1/3的这个大的系统业者。未来是在台湾这些财团，他是不是有媒体？他背后还有一个这个收视率调查公司，他就可以去控制广告主。那这个问题是比单一个财团他去买另外一个媒体，我觉得来得更严重所以这个问题呢，其实我在今天的报纸上面，我只看到了这个苹果日报有谈到，因为跟苹果日报相关的嘛那苹果日报有谈到说这个蔡明忠的这个反应，但是谈到5大系统 MSO 他们要去做收视公司的这个事情呢，其实并没有谈到。我觉得从我对于媒体的了解，我感觉讲这是上盖大的问题的所在了好，另外香港的问题
好，香港的黑潮再起，有8000位的香港各大学的大专学校的这个学生还有老师，昨天是集体罢课了4个钟头，穿着黑衣齐聚在香港中文大学的这个百万大道，高呼不要假让步，我要真撤回。近100位的学生代表更在晚上前往香港特首办公室，要求特首梁振英要具体回应国民教育科的这个诉求，否则学联将继续发动罢课。我们这次看到香港的学生从小学生一直到大学生，这个老师呢，从小学老师一直到大学的教授，阿姨都跳出来，也感动了一些香港的这个市民，也感动了一些我们所熟知的这些香港的这个知名的演员，因九龙跳出来，就是因为这个国民教育是一种洗脑教育那他们说可以爱国，但是不需要洗脑。他们在网络上面做了一个很简单的懒人包，国外然后一定要该公以下面被控以下面来关堵我也看到香港的学生说，他们说他们希望这次的运动呢，台湾的朋友能够注意这个其实我觉得他讲的不错啦，因为香港那可以说是今天台湾跟香港真的是唇亡齿寒香港之所以能够一国两制能够照邓小平当时所说的50年马照跳，舞照跳马照跑那是因为有台湾在。如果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的话，我想香港早就被中国给统一了，你还跳什么舞呢？你还跑什么马呢？休想那现在同样的是香港发生这个情况，因为香港已经这个现在要等于是在中小学要这样子洗脑的一个教育，对台湾来讲，我们长期掌握的这民主自由的一个空气，现在因为马英九严重亲中的关系，像钓鱼台这个等于是我们直接就把这整个钓鱼台这个国际的这个舞台让给中国，让中国去谈判。你今天如果认为日本不应该侵犯这个钓鱼台我们的主权，你为什么对中国一句话一个屁都不敢吭好，如果这么严重的情况之下，香港的未来他们争取民主，因为我们现在听到了这个香港也准备要城邦独立香港的这个民主呢，其实我觉得台湾的民众应该都要给大家关心这件事情。所以今天呢我要邀请到一位好朋友他是决策民调的总经理洪耀南先生。他在上个礼拜的时候，他去香港本来是要观选，结果呢看到了这场的这个可以说是反洗脑的这一场的抗议活动。阿姨邓来了有什么款的感想尤其是在这届这个选举到底选耍的结果能够带给我们台湾人什么样的一个启发？我们等一下在广告之后回到节目的现场，再跟大家来做个讨论。我是林玉慧，你现在收听的是《赛车旅游经》，我们先进个广告，马上回来。